今天挑战什么呢？石板烧。小鱼，石板烧爆辣鱼，河里面捉鱼。吃不完的辣条啊，给它搞一搞，然后你给放这里。放它个7七48小时。你眼睛中，咦！我刚刚做了个梦，梦到有大鱼。现在咱们去干一下啊！我小心翼翼地走过去。哇，有鱼！哇，兄弟们，大鱼！哇，今天咱们可以做石板烧爆辣鱼了。哎呦，这么大！鱼呢，给它处理一下啊。哎，兄弟们，这是什么？能吃吗？给他来个挖刀啊！给它撒上盐和小调料。最后呢，给它搅拌均匀。好了，腌制的3至22分钟，时间已到啊！现在咱们给它生个火，给它起个火，起个锅，倒个薄年的洗脚水，给它放上鱼，给它来个360度翻身。这些调料也给它撒上，给它撒上薄年的洗脚水，给它撒上我秘制的爆辣的辣椒酱啊！最后呢，给它撒上迷人的小葱花、小香菜。哇，兄弟们，熟了！石板烧爆辣非洲鱼熟了啊！鱼呢给它煮过，鱼给它整碗里头。哇，兄弟们！这就是石板烧爆辣非洲鱼啊，色香辣味俱全，哇！兄弟们，妈呀，太香了啊！这个东西看起来太香了。石板烧爆辣非洲鱼啊！行，那我就先替你们尝试一下，味道如何啊？哇，简直就是人间美味呀！还是用手吃过瘾点。